兄弟们，上个视频争议很大啊，今天我们专门跑了10多公里路，再来看一下这个现场情况。现在这个渣子，所有的渣子全部都堆在那个门口了。为什么堆在那个门口啊？你们看这个地形啊，那边那个房子，以前啊，那个空的那个位置啊，也是房子，只是时间长了然后垮掉了。以前这个位置是个三合院，这样围过来的。所以说这一片也是地基，这样围过来的。以前是个三合院，然后就是他们修房子，肯定就把这面的地基占了一些嘛，占了一些，然后老板就把这个渣子就拉到这个房子前面来了，堆到这个门口了。站在这个角度看的话，确实是门口堆着一车渣子，确实是难看啊，确实是难看，有影响。如果说东家那个房子后面不塌的话，他也不会专门去拉一袋渣子堆在这里，只是说东家那个阳沟塌方了，这个渣子没地方出，所以说他这里刚好有一块空地，所以说就堆在这里了。这里为什么要开一条沟啊，兄弟们，你们看啊，这个以前就是那个排水沟，为了防止冲塌这个房子，然后修了一个排水沟过来，然后这个以前那个排水沟就刚好吹到这里。然后现在你看那个水，所有的山水一下雨的话，那个水就从这里冲下去，就刚好冲到那个房子下面去。是，所以说东家他在这里开了一个口，而且他开口的这个位置也是他自己的地盘，然后下面刚好有个下水道，看到没有？下面这个水从那边排下来了，因为这里以前有个下水管，有个下水管。你们看前面那个柱子，最前面那个柱子，那个白色的柱子，那个柱子就是老地基的一个柱子，以前是个三合院，它是直的过来的，就相当于这两个柱子其实都已经占了这个东家的地盘的。如果按照以前这个边啊，这个边来算的话，这里确实是凸出来了好多了啊，凸出来1米多吧，应该有，应该有1米多。这个事情我们作为一个第三方啊，中间人不好说。这个因为当时他们修房子的时候，没有跟这一家主人说，现在人家这家主人在自己的地盘上来这样弄，其实也没有什么问题。这个只有后面的他们自己去协商，或者是用地把这块地换了，或者是花钱把这块地给他买了，然后他自己再整一下就行了。唉。这边看一下东家这个阳沟现在搞得怎么样了？他阳沟已经搞好了，然后去了一点砖啊，去了一点砖。东家的宝马车吧，应该是东家的宝马车。好了，兄弟们，这个事情就这样啊。有很多人说我不应该接这个活，其实当时我们来的时候只是说清理这个阳沟的，但是当时说倒土的这个位置我们都不知道，他只是说有地方堆。所以说这个东西怎么说呢？不能说我们不应该接这个活，有时候我们说白了也是干活的人，知道吧？老板怎么安排我们就怎么搞，只有不违法啊，只有不违法就行了。然后呢，再加上这个活，我们也是做的时间又不是包的。你要说包的话，哎呀，怎么说呢？反正就算后面他们要扯什么皮，对不对？他肯定是要两家人坐在一堆，来好好商量，你才能把这个事情解决得了，对不对？也不能说怪我来接这个活，是不是嘛？你看我今天还专门抽了点时间过来，跑了10多公里路，来过来给大家把整个原貌啊拍一下。因为之前干活的时候啊，有好多东西都视频中没有呈现出来。哎，行了吧，兄弟们，今天这个视频就到此结束了啊。妈的，哎，Hello，老铁们，有没有见过这么丑的挡土墙？今天我们接了一个活，出来挖个基槽，
由于东家这个位置没有通公路，我们只有从河里面绕过去。河水有点浑，我们边走边用斗斗探一探，万一前面有个荡荡，那真的就荡荡了。到了位置之后，我们先别急着干活，先下来和东家沟通沟通，看看东家还有什么要求没。经过一番沟通，东家的意思在这个前方挖个挡土墙，左边也要挖一个，顺便把挖基槽挖起来的沙石作为拌混凝土的材料。理解好东家的意思之后，我们就直接开干。其实这个地方我们上半年都来过一次，之前来的时候是把这个无机里面填高，这个边上这个沙石也是我们从河里面掏起来的。前段时间下大雨，涨了很大的水，这个河水差一点又淹过东家的房子。这个雨水刚停，东家都打电话来，让我们把基槽给他挖好，顺便再用挖机把料拌好，挡土墙做起来。最开始东家的意思只挖40-50升，但是40-50升还没有超过下面的水面，所以跟东家提了一个建议，最撇我们也要挖到那个水深，不然到时候一涨水，把边上的泥沙一冲走，这个挡土墙都悬空了。给东家解释好之后，东家也明白了这个道理，然后我们把这个基槽又使劲的往下面挖。我们才挖2-3米，边上这个沙石又垮了。这种河沙比较多的，我们如果说想一次性挖通，就会很容易垮，垮了之后就不好清，所以我们就分开，先把这一段先清出来，清好了之后，我们就开始搬混凝土。由于之前挖的那个河沙含土量太重，我们就在河里面掏一掏，洗一洗，洗了之后再开始搬混凝土。今天东家没有找小工，没人捡这个水泥带，我们就用挖机大概的捡一捡。混凝土我们拌好了之后，先把基槽里面的水挖干净，水挖好了之后，我们再往里面放混凝土。混凝土放好之后，把边上的一个石头我们也顺便的把它放下去。前面这一段我们倒好了之后，后面的我们先不急着挖，先把挖机开到河里面去，在河里面掏点沙石起来。在河里面掏出来的要比之前这个干净的很多，这样倒混凝土的话效果也会好很多。我们把垫层打好了之后，东家他没有找专业的木工，然后自己买了几张板子自己来支，但是看到他们织的这个膜真的是脑壳很痛啊，这种能挡住真的是有点不可靠啊。最后东家说为了节省材料啊，这个里面比较宽的地方我们挖点土回填一下。看到东家织的这个膜，哎呀，基本上倒出来呈现怎么效果，心里面大概也有个哈数了。要么就爆膜，要么就不好看。我们往里面倒混凝土的时候，稍微还是轻一点，这边上这个膜连加固都没加，哎，其他的我们就先不管啊，反正在倒的时候稍微轻一点，尽量不是因为挖机把它弄爆膜就 OK。 这个时候徒弟在下面挖混凝土，我就在边上看着，基本上这个活他们都能完全胜任了。这个第一版基本上没什么问题，到了第二版他们基本上还是这样，就搞了几个小棒棒蹭一蹭，你说它不爆膜真的是怪了。在上面看的话还看得过去，
只是前面这一段呢就不好看了，歪来歪去，突出的太多了。最后东家把突出的这个消掉。事实证明呢，任何行业还是要找专业的，术业有专攻。好了，老铁们，今天的活我们就分享到这里。